本这一组想要挑战的事情是如何成为爱因斯坦。那为什么我们这一组会想要进行这个挑战呢？那是因为我们啊从小到大的感受导致的。从小到大呢，我们认为台湾的学生很多都被教导一个特定的读书方式，可是这个方式不一定适合自己，也不一定能够去提升我们自己的能力。在这样填鸭的教育之下呢，我觉得好像很多的学生失去了自主思考跟判断的能力。那我们认为这样子会减少未来的国际竞争力，然后没有办法让自己达成终身学习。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找寻适合自己的读书方式，让我们更加了解自己，并且一起成为爱因斯坦。这是我们小组呢共同聊天的时候发现的读书困扰。我们呢都觉得，哎呀，读书很多时候常常因为小事而分心耶，然后有的书呢读了好几遍，可是却永远记不起来。有的时候是没有学习动力，然后是其实也很多时候我们不知道该如何进行做笔记这件事情。好，那我们共同都有了这样子的困扰之后，接下来我们小组呢就开始想象说，如果能够找到适合自己的读书方法，那将会有多么的美好。那我们呢除了自己的那个想象之外，还不断的去发散想各种有趣的点子，也分享我们自己曾经用过的东西。我们讨论之中发现，哎，其实呢善用 APP 是一件好事哦。手机的 APP 可以直接把你的手机锁起来，锁两个小时三个小时，所以你在读书的时候真的不能碰手机。然后也有想说，其实善用父母这个资源也是很棒的，就是拜托爸爸妈妈来管控我们吧。那还有一个点子，我们认为说，如果啊全班同学能够组织起来，大家一起读书，增进学习风气，一起成长，一起进步，那该有多么的美好。综合以上，我们认为第一步骤应该先发现自己的问题点，然后呢我们想要上网找很多很多种读书方式，并且参考自己过去的经验，然后还要询问老师，之后呢整合之后就可以找出能够解决自己问题的方式。最后第三点，我们要针对这个读书方法来定一套相关的计划表。这个是我们正在努力查找资料的一个照片。好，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实践它了。那经过小组内部的讨论之后，我们发现每一个人适合的读书方法真的不大一样，但是总而言之，这边有几个也是不错的方法，是比较共通性，可以去适合到或是可以去配合到大部分人的。国文科啊，就是要把形音义注释修辞要把它牢记，自己要练习阅读题组跟文言文。英文的困难点就是文法，文字我们这组倒是还不错哦。数学的部分呢，观念一定要搞懂，生物只要自己画能够画得出来就没有问题了。历史呢，画出时间线。地理，我们把地图能够画出来也没有问题了。公民，参考老师给我们的学习单，这个表格就可以进行分类。这是我们在努力讨论的相片。笔记呢，我们上网整了好多好多种笔记，最后呢有找出适合自己的笔记，就是把这个麦肯锡笔记法跟康奈尔笔记法里面掺入自己个人的一个意见，然后去稍微小小的调整一下。那每一个人适合的其实不大一样哦。好，然后回归到一开始感受的阶段，最困扰我们的四大问题。我们认为如果读书常常因为小事而分心该怎么办呢？很简单，我们要制造合适的读书环境。好，那如果书读了好几遍却记不起来该怎么办？很简单，书盖上自己能不能写出目录来，如果能表示已经读进去了，如果不能那就是在告诉我们刚刚读书的时间很可惜都是有看没有记，只有眼睛读过去没有真的用心把它记下来。那没有学习动力该怎么办？
就像想象一样，我们告诉自己要去想象当自己完成这份读书的时候，那会有多么的美好。有这样的一个好心情，就可以拿来鼓励现在有点痛苦的读书的自己。那该如何做笔记呢？刚刚前面也讲到啦，就是综合各种笔记的写法，多练多写，就会找到适合自己的笔记方式了。这个是我们呢还要进行这个步骤，就是呢把这些我们找到的方法跟全班讲，然后邀请全班一起跟我们这组来努力进步，大家一起向上，达成良好的班级读书风气，最后能够让自己呢成为一个终身学习的人哦。好，那读书的类型呢有好几种，我们这组啊全员有的是视觉型，是比较靠眼睛在读书的，有的是动觉型，要在实践之中学习的，那也有人是听觉型，就是比较适合上课听讲啊，或跟同学交流的，有的是读写型，就是不断做笔记，那也有混合型，没有很明显的一个风格，可是呢在过程之中总是会找到适合自己的方式的。这边是提供给大家我们的不知名啊，因为有点不太好意思，这个有的成绩还是不是那么的漂亮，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透过这个学习笔记的方法，然后学习如何读书的方法，从期中到期末大家的进步程度，绝大部分都是进步的，所以我们这组认为诶大成功，我们都成功的成为了爱因斯坦，找到了适合自己的读书方式。那少数呢有退步的，其实啊反思过后我们也发现，那是因为太紧张了，太想要证明自己了，所以稍微失误了一下下。再来呢，是因为我们这组大成功，然后也感谢学校，让我们可以呢，就是跟家长们、跟其他同学们来进行分享。这是我们分享时候的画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组的过程。有家长，也有同学来听，我们实在觉得非常的开心，能够让大家感受到我们对读书的热情，以及呢，能够真的找到属于自己的读书方式。谢谢聆听的各位。